保证你没见过的家用小配件，见过2件算我输，好用不踩雷。第10名，家里门窗和柜门关不严或者门锁坏了，我们可以安装一个这样的连接紧扣，安装也特别简单，也好，4颗固定螺丝，半圆形双手扣设计，方便又牢固。第9名，这个是水龙头起泡器的专用扳手，安装更换各种水龙头、各种起泡器非常好用的，内部是黄花胶条，使用的时候对水龙头也有很好的保护作用，如果遇到不好拧的瓶盖也可以用。第8名，家里没有男人的都应该拥有一个这样的雪花扳手，它重量轻，体积小，携带方便，功能却非常强大，不管什么样的螺母，通通都能扭。工作累了还可以和朋友开瓶啤酒解解乏，出门在外无所畏惧。第7名，家里的吸顶灯坏了，先别着急换灯，我们可以把原来的灯芯都拆掉，在原来的灯座上加一个磁力灯芯往上一放就可以吸住，使用快速接线端子接线，不需要缠胶布，亮度非常高，扣上盖子比原来的还要亮。第6名，墙上的插座坏了，用着很不方便，找人修砸墙又麻烦，用胶带粘不住又难看，于是就买了这个专用暗盒修复器，调节好高度，顶面暗盒内再用配套的小扳手固定死，随后把加长螺钉取下来，将加长螺钉穿过面板的螺钉孔固定在支撑杆上就可以，这样修复简单好用又省钱。第5名，这是一个小型微型的防风点火器，尾部有照明，手电折叠打开就是一个上千度的高温点火器，平时携带特别方便。第4名，这是一个水龙头延长管，如果你家水龙头比较高或者位置不太合理，就可以把它拧上去，这样在接水的时候就可以随意弯曲，也可以随意掰动，平时接水洗刷都很方便。第3名，家里的柜门用久了容易坏，找人维修费用太高，快来试试这个荷叶固定板，安装非常简单，只需拧紧4角螺丝，装好后比新的还牢固。第2名，不得不佩服中国人的智慧，居然发明了这种自动回弹的烹煮锁扣，家里的柜门关不严就可以用它，关门时可以自动锁定，往里一推就会自动弹出，解决了柜门关不紧的问题，用着就很方便。第1名，喜欢走夜路的朋友一定要看一下我们这款头灯，别看它这么小，它采用进口灯珠，照射距离可以达到500米，灯光的亮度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3档调节，它采用感应设计，只要手一挥它就自动开灯，手站一挥它就自动关灯，非常的方便。内置超大容量的锂电池，充一次电可以使用3天3夜，特别适合家里停电或者户外钓鱼的时候使用，安逸得很。抖音